大家好，趁着今天我要帮进站清火星塞，今天就来跟各位聊聊火星塞的燃烧状况，跟大致上该怎么做混合比的调整。这个是我刚拆下我的火星塞，看得出来吗？火星塞的这一边砖红色，但是这一边却是很白。我先这样解释好了，因为现在是冬天嘛，然后前阵子寒流导致冷车的挪过状况会比较严重。我在之前那一篇我有讲到，我的解决方式就是我把自动主风门的作动时间我把它延长，然后就算怠速往下掉以后，我还是原地让它热车一会，我才会开始骑。那这个状况好了很多，挪过的状况好了很多。还有一点就是我有把我的混合比我有往右旋转，我就是把混合比调得稀薄一点。因为以进站来说，原厂公布的适当的混合比是1/8圈，那等于就是将近2圈。但是我这台车我自己的调整上，我基本上我都是调整在2/3/2圈，这个情况是最好骑。火星塞的燃烧状况也会显示也比较正常，但是多半都是有点偏黑啦。先讲一下混合比，它只负责可能怠速或油门刚开启那一小段的喷油量。其实化油器的油量调整牵扯到很多，混合比也是一个。然后基本上是以油针的尺寸去控制全速域。那老车的话，因为油针的磨损，甚至那个油嘴套的磨损，都会导致整个供油量的不正常。所以我今天就粗略的谈一下，就是混合比方面，就是怠速的时候跟油门刚开启那一小段的供油量。因为我做过很多尝试，我这台车混合比我只要调整在2圈半以内的话，我基本上都是偏白。看得出来吗？基本上我如果调2圈半以内，2圈到2圈半之间，我烧出来都是这个颜色。虽然我这样子做调整以后，冷车挪够好很多，但是当可能60、70、70、80这一段速域在加速的时候，会觉得引擎声音怪怪的。所以我前几天我又把混合比调回来2/3/2圈，就变成这样子。之前有一个网友问我说，我的混合比砖红色是怎么调整的？那基本上我说实在话，混合比你要让它呈现全速域砖红色很难，因为化油器车的缺点就是它的供油很死，你没办法说是可以，但是非常难。你可以调整到全速域的喷油都很漂亮，但是真的非常难。所以以化油汽车来讲，大概就只能调一个大致值。像我刚刚也有提到，我以前的火星塞烧出来的颜色都是砖红色偏黑，然后我只要调到2/4圈到2/2圈之间，这一段我烧出来大概都是这样子，砖红色，然后混白色。但是我只要在2圈半以后到2/3/2圈之间，其实那个角度就很小，就是那个角度以内，我只要不要全油门骑的话，我大致烧出来就是变成砖红色偏黑。所以我这台车的混合比
大致上应该是在2又1/2圈到2又2/3圈这之间，对我这台车的燃烧是最好。然后下面这边，可以看到很多积碳，这边有碳块，旁边这边就是有碳块，只是这些碳块都有剥落。我从活性塞孔里面往活塞顶看，我可以看到我的活塞顶那个面，它那个碳块都有在剥落。我刚刚本来有试着要拍，但是那个角度问题，手电筒照得到，但是手机就拍不到。手机拍得到，手电筒就照不到，所以变成我没办法拍给你们看。我只能大致形容，就是活塞顶那个面，你可以看到一块一块一块，有的是积碳，有的是活塞顶那个金属颜色。因为如果你是卡积碳的话，它应该是整面，它应该不会出现一块一块。然后如果其实我相信玩老车的朋友还很多，尤其是化油汽车。虽然化油汽车可能没有现在的电子喷射车那么省油、那么聪明，但是化油汽车真的好一点，就是简单。它会坏的东西就那么几个，然后会坏的状况也就大概那么几个。因为以车辆来说，你电子元件越多，你出现问题的状况跟出现问题的故障点也就跟着会越多。因为怎么说，虽然有那些侦测器在，它可以让你知道车子是出现类似于什么状况，但是也有可能是因为那个侦测头本身就出问题，所以导致它误判。所以变成说，你侦测的元件越多，虽然车况越明了，但是可能出现的故障点也就跟着越多，所以必须你要去慢慢的一样一样排除。那化油汽车就很简单，就化油器，要么就是化油器出问题，然后化油器里面就那么几个零件。如果你们烧的是像这种白色，其实我记得有一位网友回复我说，现在的电子喷射车几乎火星塞烧出来都是白色，就是都是稀薄燃烧。问题是，我说实在话，如果稀薄燃烧是不错，但是如果你负重又是长时间高速行驶的话，稀薄燃烧对车子真的不是好处。所以像我宁愿就是稍微供油浓一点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我宁愿砖红色混黑色，我也不要砖红色混白色。因为这1-2天我又把我的混合比调到2又2/3圈左右，所以才出现砖红色。那只是那个点很难找了，而且化油汽车很容易受温度、环境影响、气候影响。基本上就是调化油器要有耐心。像我这个的话，我会先把活性塞清一清，然后因为我化油器刚调整完，所以我化油器先不动。活性塞清完以后，再骑一阵子，再拆下来看。然后大致上，如果你们要调整的话，基本上调混合比，我还是建议就是以实际用车状况，像有些朋友说你去验车啊，用仪器你去测那个什么 CO 啊、HC 那些东西是没有错，那个很准。问题是它只负责一个区域，它可能你固定一个转速，或者说就是怠速，它只会去测那个区域的标准值。但是我们骑车要么就怠速，要么就半油门，有的可能就全油门，有人骑得比较慢，有人骑得比较快。所以我还是建议，如果真的要调混合比的话，尽量以火星塞的燃烧状况为主。
大致上就是，如果你烧出来的是白色，你就是以 CVK 化油器来讲，以负压膜的化油器来讲，你说那种王化啊、直拉式的那种化油器，它的调整方式是相反的。以负压模式化油器的话，你逆时针转是浓，油量增加；你顺时针锁进去是薄，油量减少。所以，如果你们的整颗烧出来是偏白，你就是逆时针一点一点的慢慢转，你可能先转个1度2度，然后再骑一阵子，然后再看火星塞的状况。然后记得你要调之前，先观察火星塞，观察火星塞完以后，把它清干净，再装上去，然后再骑一阵子，这样慢慢调，慢慢调，调到你觉得适当的位置。你就记得这个，只要你车子没有做大整理或大维修的话，没有更换一些主要零件的话，基本上大概就是都稳定在调好的那个角度，不会偏差太多。这是我的经验谈啦。如果你烧出来的是砖红色，那就是保持这个状况就好。因为以火星塞的燃烧状况来讲，最好的燃烧状况就是砖红色。像这样子，我不知道这样有没有色差。这个就是砖红色，就像我刚刚讲，我宁愿是砖红色混一点黑色，这个工油可能稍微偏浓。因为我刚刚有讲，化油器它不可能全速域的工油都很漂亮，所以说砖红色偏黑一点，我觉得这样是对化油车、老车是最好的燃烧状况。其他的问题，可能如果各位朋友如果有碰到混合比的问题，你可以留言。我懂的，我就回答你们。火星塞的观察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其实有的时候，除了观察火星塞以外，你们也可以试着从火星塞孔看你的活塞顶它的积碳状况。如果整个都是黑色的，那可能就是积碳比较多一点。如果已经开始出现剥落的状况，基本上你会积碳，就是燃烧不安全，或者你的油品有问题，或者可能就是烧机油、吃机油。那这个状况，如果是烧机油、吃机油的话，这个可能就比较无解，你只能做维修，换油封啊，或者活塞环那些。如果你的活塞点出现积碳剥落的状况，然后又偏白的话，那就是太稀薄燃烧。可能有爆震啊，或者一些东西帮助那些碳块脱落。所以说，除了观察火星塞以外，也要记得观察活塞顶，从火星塞孔看进去。如果活塞可能处于在下面的话，你可以试着用螺丝起子，你去稍微的拨动，或者你稍微电发一下，让活塞动一下，它一定会有那个几率会让活塞高上来一点，让你们去观察。好啦，那这个火星塞的观察、燃烧状况跟应对的调整方式及需要注意的重点，大概就到这边了。谢谢各位，拜拜。